溪头森林园区即日起在2楼展览室展览的是罕见的高叶杜鹃，而户外紫藤花正是绽放的时候。溪头四季皆是生态旅游森林最佳去处，还可以观赏到高叶杜鹃及紫藤花，感受到当地溪头的浪漫氛围。紫藤花代表富贵喜气，那今天非常高兴来到我们鹿谷乡溪头游乐区里面看到这些紫藤开的真的非常的漂亮。那这些树林大概有10年之久了，所以你也当看出讲伊的顶拢非常的粗，非常的健康，足水的所以它开出来的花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漂亮。那看到这些情景，我觉得是每年都吸引很多的游客来到我们溪头，不止说来走一走，来赏一些美景以外，大家最乐见的就是这些紫藤花溪头自然教育园区主任钟立展表示，由于海拔超过1000公尺的溪头，四季如春，及纯净无污染之天然环境，十分适合花的生长。近年来清明后，总是默默地在此绽放，成为溪头古森林的新秘境、新亮点。那我们溪头苗圃这边紫藤花呢，刚好在清明节过后现在开始盛开。那配合我们的一个高叶杜鹃跟雅石展有来园区的游客呢，也同时可以来我们这边呢观赏我们的紫藤花。那后续呢，我们园区会把这一个紫藤花这个花园呢，我们再会做一个规划把它搭一个花架，让整个紫藤呢能够长得更茂密。那后续游客来这边观赏紫藤的时候呢，也会看到更多的一个紫色的一个花海隧道。议员许树全也呼吁民众把握时间，趁着平日多到溪头来走走，欣赏当地的高叶杜鹃以及紫藤花。如果说你喜欢紫藤，喜欢它的一个娇艳美丽，大家一定要把握时间因为它的花期已经快过了。看很多游客来到地方来做一个欣赏这点是让我们感到非常高兴的一件事情。所以说今天马会雄感谢咱台大园区他们对我们紫藤花园区的这些花朵，他们也都很用心的在做一个管理跟照顾，所以在每年可以吸引这么多的游客来到这里来欣赏我们这些紫藤花的美景。所以将呼吁大家把握时间，有时间的话多多到我们的溪头来走一走，尤其是后面的这些紫藤花真的是开得非常非常的漂亮。台湾的春天风赏樱花成为全民运动，但在日本，紫藤花象征富贵。现在中部地区的民众不用远赴日本，议长何振峰也邀请民众趁花开期间，能前往溪头森林园区欣赏美丽绽放的紫藤花及高叶杜鹃。民意新闻庄明宪鹿谷采访报道。